中国前天罕见对北京发布大风的橙色预警，晚上超市立刻就涌入了大批的抢购人潮。昨天包括故宫等景区统统关闭，部分的列车跟航班也暂停营运，而且当局还呼吁体重50公斤以下的人不要出门，以免被卷走。11号强风袭击北京，华北地区进入警戒。街头店面的看板和房屋铁片被吹落，在街上飘了起来，让路过的车辆都生怕被砸中。北京市要求各地区进入战时状态。大风呼呼地吹，街灯都被吹得摇摇摆摆，号志灯上的指示牌也被吹得不停摇晃。天亮后，北京街头许多原本排放整齐的机车全都被吹倒，路上行人也变少了。11号气象单位预报会有大风后，北京市民就开始应战。周五下班后，许多民众就立刻赶往超市抢买囤积物资，就怕家里缺东少西，许多商品物价都被扫空。是过来也是采购一些周末用的一些生活物资嘛，然后也不是因为就是说明天要刮风之类的，因为我觉得网上说也就是刮1天左右嘛，也没必要囤太多的东西。北京周六也是有超市开门，不过部分道路封闭，铁路停运，航班也受到影响。光是北京首都机场就至少有400个航班取消。11号，河北石家庄高速公路上也因为强风出现灾情，有遮光板和树枝被吹到地上，交警立刻排除障碍。另外，沙尘暴还导致夜间高速公路封闭，来源县还有钢板被吹落，令人触目惊心。甘肃多地和宁夏11号也出现沙尘暴，武威局部地区能见度一度只剩下50公尺，公路交通大受影响。除了大风沙尘暴外，当局还发布暴雨、暴雪和强对流天气等5项预警，破坏力极强，提醒民众这个周末天气都很恶劣，最好还是宅在家安全。民视新闻综合报道。中国最近天气剧烈的变化，除了北京刮起强风，重庆等等的多个地区也出现雷雨。4月11号更是在一个晚上就出现超过6000次的雷电，甚至在短短的4个小时内就有超过300名的雷暴哮喘患者。这种症状严重的话，可能会危及性命。接下来，我们带你来看到美国海关与边境保护局昨天更新美国实施对等关税的最新指引，列出豁免的特定产品，包括电脑、智慧型手机以及晶片等都入列。不过，有白宫的官员就表示，川普总统很快就会对半导体展开新一轮的国家安全贸易调查，可能会对晶片产业施加其他新的关税。The White House now exempting some of the most popular goods imported to the U.S. from sweeping tariffs. 美国海关边境保护局11号更新税则，豁免了包含手机、电脑、通讯设备、自动数据处理器、显示器和半导体相关设备等20项电子产品，只要是属于这20项，回溯到美东时间5号凌晨12点01分起，报关时免收10%基准关税。That's not to say that this is a reprieve on all tariffs for these products. For example, the 20% tariff related to the fentanyl crisis will still apply. 尽管川普先前因为毒品芬太尼对中国加征的20%关税仍然保留，但对在中国有大量产线的辉达、苹果等科技巨头，可说是暂时松了一口气。半导体相关设备也豁免，对台积电来说更是大利多。至于是什么让川普再一次收起关税大刀，恐怕仍是民间还有业界压力。Just reflects the reality that these tariffs were going to be inflationary on some of the most popular American consumer products. And I think this is a sign that the White House recognizes that those pressures were real. We should mention that the executives of those companies have spent the last several months trying to cozy up to President Trump. 不过路透社等媒体报道，有白宫官员表示，川普很快将对半导体展开新一轮的国家安全贸易调查，代表晶片可能在数周或是在数个月之内面临新关税。That President Trump has made clear that America cannot rely on China to manufacture critical technologies such as semiconductors, chips, smartphones, and laptops. That's why the president has secured trillions of dollars in U.S. investments from the largest tech companies in the world, including Apple,
TSMC, which is the Taiwanese chip maker, and NVIDIA. 同一时间，美国和各国的谈判也正如火如荼展开。有记者在周五的白宫例行简报会中，引述行政部门消息指出，美国已经和某个国家在几个星期就能达成关税协议。不过，到底是哪个国家？白宫发言人不愿透露，只强调谈判进展良好。米氏新闻综合报道。美国和伊朗的核子谈判昨天在中东国家阿曼展开，伊朗由外交部长领军，美国则是由川普的亲信作为代表。伊朗的外交部长也表示，只要华府释出善意，未来的谈判都会很平顺。伊朗外长12号抵达阿曼首都马斯开特，先和当地官员见面，准备和美国中东特使魏科夫展开会谈。这也是美国总统川普2度上台以来，美伊两国首度就伊朗核议题对话。اولین دیدار هست و در این دیدار خیلی از مسائل اولیه و اصولی روشن خواهد شد از جمله اگر اراده کافی در طرفین بود。美伊两国互相敌视近半世纪，这次会谈因此意义重大。不过，比起川普坚持直接面对面谈判，伊朗要求由第三方居中进行。چه که الان روشن هست این که مذاکرات غیر مستقیمه و از نظر ما فقط در موضوع هسته‌ای هست。然而，美方要求伊朗放弃核武计划，伊朗不大可能接受，双方立场相差甚远，短期内达成具体协议几乎不可能，就连伊朗民众也不看好。ما کشوریم که اهل مذاکره و گفتگو هستیم ولی خب بدقولیای خود آمریکا داشته تو سریای قبلم که برجام بود。阿曼位在波斯湾入口，控制着荷姆兹海峡，全球1/5石油都袭经这里运往世界各地。当地人口多信仰伊斯兰教的伊巴德派，相对温和开放。这次因为战略位置以及历史文化因素，又一次成为美伊对话桥梁。民事新闻林浩博综合报道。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即将在下周一出访东南亚3国，第一站就选在越南。不过，越南最近遭到美国重课46%的对等关税，目的之一就是要防堵中国的产品透过越南洗产地又卖回美国。而目前加征的关税已经暂缓实施，美越双方展开谈判，但是习近平却选在此时出访，故装意味浓厚。越南遭川普重课46%对等关税，好在日前美方法夹弯，暂缓实施，先谈判。We're talking about ways where we can have more U.S. exports and give our producers alternative markets to China. 川普打击中国，也要防堵中国货透过东南亚洗产地。就这么巧，中国领导人习近平突然宣布，14号起访问东南亚5天，故装意味浓。当前世界百年变局加速演进。多重风险挑战相互叠加。习近平在出国前先接待了外宾，只见来访的西班牙总理桑杰士频频点头，听他大谈世界和平。各国唯有团结协作，才能维护世界和平稳定。反对孤立主义、单边主义，脱钩断链。官话背后，重点是巩固中国利益。他将依序访问越南、马来西亚和柬埔寨，首战越南跟中国还有南海争端未解，如今又夹在美中关税战中间，两边都难得罪，倒是先急了中国网友。我不知道很多人在硬刚什么，现在出口也给堵死了，东南亚都高兴坏了，这样会加速这些中低端，比如说服装小零件加工这些东西快速去散布到东南亚各地。川普关税政策冲击全球贸易，也牵动地缘政治布局。民事新闻里面做报道。